大家好。Hello。我们今天要拍林央老师的期末作业。我们选的主题就是跟吃有关，因为记得林老师之前有一堂课就是介绍到跟吃有关各国美食之类的。还有提到台艺的食物，还有各国食物的缘由吧，还有文化差异。由于台艺大的学生每天午餐跟晚餐都烦恼着不知道要吃什么东西，对，所以我们就为了这些每天都有苦恼的同学们，设计了一个简短的影片。所以我们派了一个资深的美食记者，然后来为大家介绍就是台艺大周边附近的美食，让各位同学以后午餐跟晚餐都不必再困扰。那我们现在就交还给外面连线的记者。听得到吗？听得到吗？记者，你听得到吗？听得到吗？听得到吗？听到了。好，我是张同学跟陈同学的多年好友，那今天被他们找来呢，推荐这些美食真的是非常的荣幸。那他们的在校表现也非常的优异，所以呢，基于友情赞助呢，我1毛钱都不收。然后待会要吃这么多的美食，我个人也是非常的开心及兴奋。那我们赶快去尝尝台艺的美食吧。我们现在来到第一个景点中餐厅。大家闻到这个味道了吗？我们进去一探究竟吧。我觉得有一股恶臭味。我们现在看到中餐厅的美食，中餐厅的人员每天都把这里的美食运到中餐厅，然后由中餐厅的学生，台艺大的学生一扫而空。我们第2站来到了美食云集的 7-Eleven， 里面又贵又少又好吃。好香哦！那我们来看看有什么吧。同学，有什么好吃的可以介绍一下吗？这个大热狗呢？哇，看起来真的是相当的美味。他把它嗑掉了，这是个低能儿。好，那我们继续前往下一站吧。我们现在来到温州大馄饨，它是台艺附近著名的好吃的小吃哦。然后我们现在看看里面的长什么样子。帅气。各位可以看到人潮汹涌啊，可以看到外国人都来赏光了呢，真不愧是温州大馄饨。我们现在访问一下当地的学生，觉得好不好吃？这位同学，你好，觉得温州吃起来怎么样啊？我觉得它的汤头清淡，但是有味道，整体来说很不错，而且不会太油腻。那位同学你觉得怎么样呢？我觉得就是很好吃。在位于温州大馄饨的隔壁呢，是我们的清新，这家清新的珍珠又 Q 又香又好喝，连 BMW 的车子都来光顾了哦。清茶加珍珠，大杯去冰半糖。绿茶加珍珠还是清茶加珍珠？对。好，且待我来把它打开来。人间美味。大家好，我们现在来到台艺大的后街，这里有一家非常好吃的炒饭哦，它7点就关门了，所以我们必须要赶快过去，快！这里就是炒饭的贩售地点。老板啊，2份炒饭。同学，那个，你觉得这边的炒饭怎么样啊？非常好吃，虽然这样害我有点尴尬。除了非常好吃之外，你还有什么其他的心得感想吗？就是非常好吃，就只有这句话。这位同学很不配合，没关系，我可以问看其他的同学。好吃。
超好吃。好啦，阿姨这个炒饭那么好吃，秘诀是什么嘞？秘诀就是我特调的料啊。哦，那除了特调料之外还有什么吗？这吃饭要好吃，就是你要按到后尾，下面米要很好，对啊，那我待会就可以知道了。看这同学吃得津津有味，就知道这个炒饭有多么的好吃。大家好，现在来为你们介绍开发的全名叫做开发鸡肉饭。那它的特色，我觉得是它的鸡肉饭可以加菜。那可是我个人觉得它的牛肉面比较好吃。所以我买了牛肉面，请看下方。看起来真是秀色可餐啊！可是我根本不吃葱，所以要把葱挑掉。我开动了。啊，它比永康牛肉面还要更加的美味。我们现在要来介绍南雅夜市的食物。那很不幸呢，刚刚南雅夜市的麻油鸡面线已经卖完了，所以我们只买得到这个。这个是。不要再问我了，它不是松饼，可它名就是松饼，它的店名很奇怪，它非常大，所以呢，它看起来很秀色可餐。那我现在呢，我还有加一点配料，因为我觉得它有点单调，我觉得它可以加一点奶油跟草莓，耶，看起来真好吃，那我要吃咯。